你是天族人，在下不过是个散仙。我是大紫明宫二皇子黎静。小仙表字润玉。你就是我妹妹看上的那个天族小白脸。润玉并无娶妻的心思。既然我妹这么喜欢你，我就屈尊一下，亲自送你回去。我明天要上昆仑了。上个月我上青城山，见到一个昆仑的弟子，长得唇红齿白，眉目如画，我怎么也忘不了他。这天族小仙生得如此好看，难怪被你瞧上。若是喜欢，管他是哪族的人。夫君这是按耐不住，起兵造反。来，喝酒。怕是醉翁之意不在酒。起兵造反是他们的事情，与本皇子有什么关系？和美人你就更没有什么关系了。就算你不认我这个朋友，我也要认你这个朋友。左右不过是个小仙使，诱饵罢了。幼年的时候，我在太湖，为了变成一位精灵，不停地修炼，直到来到天界，我才知道，其实我根本就不是一位鲤鱼，而是一只一心想要变成鱼的白鹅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是把你当朋友。我那个妹妹她看上你，你替我好生照顾她多好。我这一生所求不多，无妨碍我淡泊，但求爱我长久。你自幼跟着我，可见我对谁如此认真过。我就是想见见他。那龙气与我们体质最相冲，他二皇子里的元神就真被这龙气给伤了。损耗元神，你究竟要伤害自己到什么时候？自从你离开，我日日夜夜都在想。你赢了，满意了。如果我要再见你怎么办？你总得给我一个进得了昆仑的方式吧。送给你，这是龙鳞，要找我便挥出幻龙杖。我真的很想和你在一起。是玄女专程来找殿下的，天族与异族之间终究是不可能的。娘亲走的那一日，她跟我说以后都要听大哥哥的话。谢谢你能留下来陪着哥哥。你做的好事。此祸原出魔界，不知润玉所犯何事。我才是林青从昆仑寻带回来的女人，我才是他的心上人。是大哥哥没有。我背叛天族，背叛了昆仑，我现在只有殿下一个人可以依靠了。畜生，快走！你是不是对他动心了？二哥，你误会了。我父亲已被封在东皇钟内，这是我们异族的享受。我们只是想要拥立二皇子为义君。义君离境，见过太子殿下。您与义君有如此交情？我和他没什么交情。